建议 UFC 9大潜力新生代。首先我们先讲一下入选的3点要求。第一点肯定是年轻，必须要30岁以下。你要岁数特别大，真的不能叫新生代，除非你像罗梅罗一样。第二就是现在的排名和量级的竞争力。排名的话，咱现在只看前5，前10还得观察观察。量级竞争力就类似于现在的次中，很混乱吧，就很加分。第3点就是看到你的潜力，这个东西很玄乎，具体问题具体分析吧。那么好，咱直接开始。第9名宋亚东，东哥今年27岁，快28了，目前是雏量级第5名，而且马上要跟排名第2的蜜糖奥马利来一场，如果赢的话，绝对是下一个冠军挑战者。但是现在的雏量级就是典型的冠军非常强，打的这个量级基本上是没啥脾气。排名第1的乌马尔也虎视眈眈，现在离东哥登顶就剩下最重要最困难的2步，第一就是战胜蜜糖拿到冠军挑战权，第二就是揍冠军。但是吧，现在的东哥面对前5的战绩是0-2，似乎潜力已经看到了上限，以后每一步都难走，所以说只能放在第9名。但是大家请放心，绝对有机会触摸冠军。第8名平良达郎，平良达郎今年25岁，现赢量级第5名，而且他也约上了赢量级排名第2的莫雷诺，如果这场比赛赢了，下场比赛肯定也能挑战冠军。现在赢量级的冠军跟雏量级的冠军差不多，都太有统治力，但是好处就是如果潘子走了，赢量级没有像乌马尔那么强的选手，年轻一代基本上就是他跟园区打手2位佼佼者。潜力这方面也没得说，仅有1场比赛杀进前5，而且他跟当时排名第1的罗伊瓦尔打的也是个分期判定，未来还是很有机会触摸冠军的，所以放在第8名。第7名约书亚万，园区打手，今年24岁，赢量级排名第1，下一场就是打冠军战，打潘多哈。如果他打潘子的话，肯定是下狗，但好在也是离冠军最近的一个，而且非常年轻，即使输给潘子，未来也有大把的机会。但是吧，由于赢量级这个关注度还有竞争力比较小，所以说先给他放在第7名吧，因为后边的一个比个变态。第6名马达莱纳，马达莱纳今年29岁，是次中量级的第1名，也是次中的前冠军，能在次中的混沌时代夺得冠军，就已经证明他的含金量了。在我心中，他算次中混沌时代的第1位冠军，他终结了最后一个中年冠军大眼，虽然输给了马哈切夫，但并不丢人。但是以后想要再次夺冠，感觉没啥机会了，因为现在的次中太卷了，像马哈切夫、沙夫卡特这属于宝刀未老，而伊恩加里和莫拉莱斯这2个属于既年轻又天赋异禀。所以说马达现在跟这群新生代比，天赋差点，但好在夺过冠了，以后当个前3守门员也挺好，所以说给他放在第6名。第5名伊恩加里，加里今年28岁，现在是次中量级第2名，我认为他是现在次中最有资格打马哈的，但是好像不给挑战权，就是不给挑战权，我也相信未来的加里一定能夺冠。次中量级为数不多脑子这么好的选手，学习能力非常的强，跟奥利维拉学了个拿背裸脚，差点裸脚沙夫卡特，职业生涯就输过1次，输给了沙夫卡特，目前是2连胜，赢了烟鬼和大眼，含金量很高。他的潜力是无限的，以后可能进化成6边形战士。以目前次中量级的混乱程度以及家里表现出来的潜力，所以我给他放在第5名。第4名莫拉莱斯，莫拉莱斯今年26岁，次中量级第4名，拥有次中量级独一等的身体以及看不到上下的潜力。杀入排名第1回合终结马格尼，杀入前10第1回合终结伯恩斯，杀入前5第1回合终结布雷迪，这真的很恐怖了，都是1回合的速胜，而且他是次中量级最年轻的那个选手，你说气不气？所以说我决定让他力压加里，成为潜力榜的第4名。以后的次中很有可能出现莫拉莱斯跟伊恩加里绝代双骄的场面。第3名乌马尔，乌马尔今年29岁，现在雏量级的第1名。为啥把乌马尔放在第3名呢？因为实力还是强，虽然梅拉布之前战胜过乌马尔，但乌马尔只输给了梅拉布1个回合，但要是毛毛牙能啃下来1个回合的话，还真不好说。而且梅拉布岁数确实有点大了，今年35了，以后梅拉布一走，甚至说一老，乌马尔直接接管这个量级，鹰队在小级别的统治力还是强。除了梅拉布，前5这几个选手基本上都过不了乌马尔，虽然雏量级的关注度也不高，但架不住乌马尔确实厉害。而且虽然我不喜欢乌马尔，但排在第3确实实至名归。第2名阿尔曼萨鲁基安，萨少爷今年29岁，轻量级第1名，而且萨少爷这个第1名已经当了1年半了，还没打冠军战，跟马哈那个没得说，确实赖自己背疼。但是现在怎么轮也该轮到萨少爷了，可惜天不遂人愿哈。托普利亚大概是打马哈，打完马哈打帕迪跟盖奇的胜者，萨少爷26年肯定是没啥机会了，实力这方面肯定是没得说，就是运气太差了。我预测一下未来，大概率就是托普利亚打完马哈之后谁也不打，应该想跨界去打拳击，然后萨少爷拿下轻量级。而且萨少爷打托普利亚我感觉也是5-5开，没有那么白给，所以说我一直纠结到底给不给他放第2，但是他实力确实很强，还是给他放第2吧，天天跟齐马耶夫练，家里还有钱，肯定潜力大。第1名伊利亚托普利亚，托普利亚今年28岁，是轻量级跟羽量级的双冠王，就托普利亚这年龄这潜力，只要他稳扎稳打，杀进历史前10甚至前5都没啥事儿。关键是他现在老想走捷径，老想跳着打，他跟萨鲁基安这事儿确实是很下头，但是没有办法，他这实力和潜力咱必须得认可。而且就算从今天开始他嘎嘣退役，也是毫无疑问的第1名，谁让他是引领新时代的超级明星呢？